把橘子皮扔进锅里煮一煮，好处真的是说都说不完。尤其是对于觉得自己上了年纪的朋友来说，真的是很有必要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菜味。老话说得好呀，扔橘子皮等于在扔钱呀。这不又到了冬季，正是橘子鲜甜多汁又便宜的时节了嘛。大家购买橘子那巴不得是按筐买呀，感觉怎么都吃不够。但是我们平时吃完橘子都是随手呢就将橘子皮当作垃圾扔掉了，真的是太可惜了。其实我们可以积少成多，将其保存起来。用中医的话来说，万物皆可入药，更何况是橘子皮。橘子皮里面呢有非常丰富的营养物质，最多的是它有始终的芳香精油。在我们剥开橘子皮的时候呢，闻到的清香气味就来自于这里的精油。而一些柑橘类的香水或者是清新剂所取材都是这种芳香精油哦。橘皮经过清洗、晾晒、蒸制、发酵、陈制之后呢，就制作了陈皮。俗话说一两陈皮一两斤，百年陈皮胜黄金。陈皮的金贵想必大多朋友呢都有耳闻，且用法居多。不仅可以入药、泡水喝、当茶饮，还可以用来炖肉、做菜，也可以做成小香包或储味包。总之它的优点非常的多，可见其价值。橘子皮它虽然没有陈皮那么宝贵，但它也有不可取代的药用价值，而且呢只要搭配得当，结果绝对让你难以置信。那么留下来又不知道该怎么做的朋友，今天就可以收藏了。这边收藏起来的橘子皮呢，全部放入大碗中，跟着往里边加入少许的食盐，再加入多一些的小苏打，然后加入多一些的清水没过橘子皮，下手把食盐和小苏打搅拌溶解，将其掰成小块后呢浸泡一会儿。小苏打可以去除农药残留，蔬果在种植的过程中可能接触到农药和化肥，尤其是外部表皮，这些农药残留呢可能会对健康造成潜在的风险。使用小苏打呢能够有效的去除蔬果表面的农药残留，减少使用时的健康风险。其次，食用油呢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蔬果表面呢可能存在细菌、病毒和其他微生物，这些微生物可能来源于土壤、水源或者是环境污染。通过浸泡或者轻轻搓洗时，加入适量的食盐和小苏打，可以杀灭这些微生物，从而降低与食物相关的感染和风险。此外，小苏打呢还能够帮助去除蔬果表面的污垢和油脂，比如果蜡等。浸泡时间呢不要超过10分钟，避免二次污染，也就是浸泡出来的污渍呢又被重新吸附上了。所以浸泡7、8分钟后呢，我们下手将其搓洗一下，相互揉搓，摩擦使污渍脱落后，再换水漂洗干净即可。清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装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几块生姜，加入清水浸泡一会儿，然后用上一点食盐，我们下手把生姜搓洗。用食用盐搓洗呢有一定的杀菌作用，而且食盐呈颗粒感，具有一定的摩擦性，这样呢可以把生姜搓洗得更加干净一些。夹缝中搓洗不到的地方呢，建议用刀刮一刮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将其换水漂洗干净就好。洗干净的生姜控水捞出，放到菜板上。我们把生姜切成薄片，这样生姜的营养成分呢更容易释放出来。姜是我们常见的一种调味品和中药材，它辛辣的气味和独特的风味，经常被用于烹饪和药用。但是，想要完全领略它的美味和功效，姜皮我们千万不要丢掉，因为姜皮是姜的外层，同时呢也是姜的养分储存部分，其中含有丰富的纤维素、抗氧化剂和生物活性物质，而这些物质呢正是姜的精华所在，具有多种保健作用。而且生姜皮呈凉性，姜肉呈热性，两者综合使用效果更佳。切好的生姜呢装入盘中备用。
跟着我们准备一把红枣，我们往红枣中呢加入一勺面粉，少许的清水，然后下手把红枣搓洗干净，利用面粉的吸附力把红枣夹缝中的污渍搓洗出来，跟着再换水漂洗干净就好。洗干净的红枣呢直接放入锅中，橘子皮放进来，生姜片也一同放进来，跟着加入几块黄冰糖，甜度呢根据个人喜好添加，然后加入多一些的清水搅拌一下，把食材搅拌均匀，然后呢盖上盖子，先开大火烧开后，再转中小火煮20分钟，把里边食材的营养物质呢充分煮出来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熬煮时间到，这样一锅养生汤就煮好了，我们直接盛出里边的汤汁饮用就可以啦。每到寒冷的冬天呢，很多年纪大的朋友或者是女孩子呢都会出现手脚冰冷、没有精神、胃口不好的情况。一般的解决方法呢就是多穿点厚衣服，多喝点热水，但总是感觉治标不治本，始终不能从根本解决手脚冰冷的问题。如果您也有同样的困扰，不妨试试这个土方法，坚持下来说不定会有意外收获呢。生姜和橘子皮呢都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食材，生姜具有温热的特性，能够驱寒暖身，同时还有助于促进血液循环，缓解手脚冰冷的问题。而橘皮则具有行气活血、暖胃健脾的功效，可以改善胃口不佳的情况。不过建议选择有机橘子，避免购买农药过重的橘子。用这个方法做的橘子皮呢没有任何的苦涩味，而且在干燥的冬天里，常喝一碗橘子皮生姜茶，还能缓解口舌干燥的问题哦。如果在这个干燥的冬天里，您的嗓子也经常发干的话，不妨跟着来学习一下吧。若真有效果，何乐而不为呢？学会记得把它分享给您的家人和朋友。如果您有更好的建议好方法，欢迎在下方留言哦。您的留言和分享可以帮助到更多有需求的人哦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美食和生活技巧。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